好，来，请问你叫啥物名？区了等。来，阮来看卖啊，你经啥物档吼？来，第一棒你内面画啥物？我这内面是为放风吹，嘿，啊，内面有啥物物？除了风吹，还有啥物物件？搁有一寡迄个花草，花啊，搁有草嘿，啊，搁一个小朋友，一个小朋友伫啊。啊，这个囡仔是查甫囡仔，查某囡仔。嘿，查甫囡仔，查某囡仔嘿。啊，伊放风吹是咧倒位放？这哦，就爱伫迄个那较野外较，嘿，较野外较有风较透的所在。啊，你敢有放过风吹？有哦，啊，较早做囡仔吼，嘛是足爱放风吹啊，嘿，看人放风吹足趣味的嘿。啊，搁会使走来走去吼。啊，搁会走来走去，啊，搁好耍啦，来，阮来看第二幅图。来，请问你这幅图内面有画啥？画一只水牛。哦，这算咱较早做囡仔的，算农业社会吼，较有这牛算足辛苦的，爱搁犁田啦，吼，啊搁算犁田，啊当然迄个水什物，搁有遐个水鸭，水鸭都迄个那时候鸭是白龙丝拢有啊，拢有，嘿，拢有啦，嘿，啊都。一只白灵丝吗？我迄只是鸭，是落去是白灵丝，水田较有白灵丝啦。农业社会拢，迄个田拢较有白灵丝啦。嘿，啊较早未来伊个反映咱较早阮较早是农业社会做事啦，做事。好啊，你这只牛是赤牛啊，水牛？我这只是水牛，嘿，色水较。这做田的牛嘿。嘿，我画无介乌啦，好。好，多谢你的分享。